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Lisa， 欢迎来到 Lisa 的台语教室。今日我要来教大家安怎分辨咱甲阮。この番組は无人赞助足可怜的，希望大家当多多支持的お願いします。娃娃 TV。为什么我要来教大家分辨咱甲阮呢？因为我即摆有咧教学生仔讲台语啦，应该是讲开讲式的教啦。伊就甲我讲伊毋知影啥物时阵呢应该爱用咱，啥物时阵应该爱用阮。因为咱甲阮伫华文内底咧拢是我们的意思，所以伊就感觉足乱的袂晓用。其实我甲大家讲这足简单的啦。咱呢就是有包括听的人，阮呢就是无包括听的人啦。亲像即摆有3个人，即个人呢就甲即2个人讲，咱来去食饭。意思呢就是咧讲因3个人要做伙去食饭。即个人呢伊是讲的人，即2个人呢因是听的人。即句话内底咧有包括所有听的人，所以就爱用咱。若是即2个人讲阮要做伙去食饭，意思就是讲即2个人要做伙去食饭。即个听的人咧无要甲因做伙去，也是无一定要甲因做伙去。即2个人其中一个是讲的人嘛，即个人咧是听的人。即2个人讲的即句话内底咧无包括即个听的人，所以就爱用阮。若是即2个人甲即个人讲，阮要去食饭，你要做伙去无？这就是咧甲邀请啦。若是即个人讲好啊，伊同意甲因做伙去食饭，安尼即2个人咧，因就爱讲好，咱做伙来去食饭。我安尼解说讲有清楚，大家应该拢会晓用啊吼。好，安尼我来出几个问题来考大家一下。今日我去一个活动，熟识了5个朋友。等一下咧，我想要招因做伙来唱歌，我是应该爱讲咱做伙来去唱歌，还是阮做伙来去唱歌咧？若是即5个人内底有2个人讲因等一下有代志，可能会较暗到，安尼因应该是爱讲咱等一下有代志，可能会较暗到，还是讲阮等一下有代志，可能会较暗到咧？若是我想要甲迄2个有代志的人讲，即3个人甲我等一下先去食饭，才去唱歌，安尼我是应该爱讲咱等一下先去食饭，才去唱歌，还是讲阮等一下先去食饭，才去唱歌咧？我互大家5秒钟的时间思考一下。好，第一个状况呢，是我想要甲5个朋友做伙去唱歌，我应该爱用咱做伙来去唱歌，因为我是想要甲所有的听即句话的人做伙去，所以爱用咱。第2个状况是有2个人，因讲因等一下有代志，可能会较暗到，因应该是爱用阮等一下有代志，可能会较暗到。因为即个人咧，伊想要甲我讲，伊甲另外一个人等一下有代志，这并无包括我即个听的人嘛。我无代志，无要对因先走嘛，所以因爱用阮。第3个状况咧，是我甲即2个有代志的人讲即3个人甲我等一下先去食饭，才去唱歌。我应该是爱用阮等一下先去食饭，才去唱歌。因为我是咧甲即2个毋去的人讲话，刷落来活动无包括即2个人，只有即3个人甲我4个人尔。所以嘛是爱用阮哦。大家回答敢有正确，拢会当留话甲我分享一下哦。好，安尼今日影片就到这，我是 Lisa。你若是有介意我的影片的话咧，莫袂记得帮我起赞，搁爱分享出去。要订阅的观众朋友嘛，爱袂记得帮我起一下订阅，然后记得拍开边仔迄个小铃铛，安尼看到收到上新的影片通知哦。另外 Lisa 嘛有 Facebook 跟 Instagram 嘛，欢迎大家帮我 follow 一下赞的哦。好，安尼咱后一个节目再会。